收看聚焦360度，我是高文英。各位观众，再过几个小时，即将倒数2008，迎接2009。在12月31号跨年夜的今天，今晚我们的特别来宾非常的不一样，借由他的来到跟到访呢，希望借由他的故事来启发大家一个正面的思考跟一个正面的意义。当然，在过去的一年2008，或许这一年对您来讲是大丰收的，或许这一年来讲金融风暴、金融海啸打乱你的人生计划，但是不要气馁，在越不景气的时候，我们越要坚定我们的脚步，越要有信心。书籍主教善国喜今天将会为我们祈福，继续锁定。主教你好，欢迎你来。高小姐你好。今天主教会借由您自己本身的故事，透过一个正面的意义呢，让您的故事传播出去，让大家有一颗喜乐的心。我们来看一段这个影片，这个影片呢，很多人看了之后有相当多的感触。83岁的这个年纪，当他发现他自己罹患炎症的时候，书记主教他如何让自己的心情平复再站起来？同样的，他去告诉许多正在罹患这个病或者是在人生低潮的朋友们，你一定要坚强。我们一起来看。86岁的书籍主教善国喜去年发现罹患肺腺癌，面对癌症，善国喜非常坦然。我说你们说这个癌症啊是百无一失，我说好处多得很。第一个，你们就可以看到免费给我烫发，不过呢也把我的睫毛给我都卷了，好卷到眼珠里边去，那个不太舒服。不过对我最大的还是心灵这方面的好处。我过了今年86岁，我感觉我一生里边最幸福的是我现在的这段时间。善国喜说，病情改善要归功于隐修院的修女长久以来帮他祈祷，保持乐观豁达的一颗心。善国喜用自己的经验告诉大家，对抗癌症除了勇敢没别的。我想很多人问过你，为什么你在面对这个疾病跟炎症的时候可以用这么乐观的态度去面对？我开始的时候并不怎么乐观，为什么？因为一点心理准备也没有。我正想在退休以后呢能够随心所欲做一点自己喜欢的事情，所以忽然一检查身体发现这个病，所以我当时也有一点惊慌。我说我也不抽烟也不酗酒，怎么轮到是我？不过我立刻做祈祷，遇见大一点的事情、重要的事情，我就立刻祈祷。我说主啊，我一辈子都是随着你的，现在我退休了，我要求的并不多，就是让我做一点随心所欲的。这个时候好像在内心里面听到天主有点哈哈大笑的样子，说你一辈子都听我的，现在年老了，不要破坏你的修行，还该当听我的。那现在呢，因为患这个癌症的人很多，很多人得到了这个病呢，如同判了死刑一样，都绝望了。后来这一天到晚在这个死亡的阴影之下在挣扎，在苟延残喘。他说我愿意你自己有点亲身经验，这样你能够现身说法，去鼓励那些得这个病的人，安慰那些得这个病的眷属，给他们带来一点光明，带来希望，让他们知道这个癌症并不是那么很可怕的啊，因为甚至面对死亡也不是那么很可怕的，因为为我有信仰的人呢，信仰天主的人，因为天主他是无限的大爱，他无论给我们安排什么样的环境，常常从中能够得到好处。如同圣经上所说的，为爱天主的人，一切的一切都帮助成为好事，连罪恶也能够成为好事。所以那我就问天主，你愿意我做什么？
他你把自己现身说法去安慰别人，所以从那个时候就定下一个志愿，我想只要我还有一口气还能够行动，我就要到处去做这个生命告别之旅，能够撒一点爱的种子，让人不那么害怕，不那么绝望，还能够平平安安的有尊严的享受最后的这一段人生旅程。主教，在您整个抗癌的过程里面啊，您曾经软弱过，我们刚刚听您讲，您其实刚开始您的心里面也有一些疑虑的，所以您做了一些祷告。不过您的这一生啊，您的付出跟贡献是这么的伟大，在您的祷告过程当中，您曾经软弱到说您想放弃这个祷告吗？也许因为是我修道已经60多年了，常常做祈祷，我唯一的祈祷就是愿意了解天主愿意我做什么，时时刻刻想了解他愿意我做什么。所以在开始有点惊慌，就是问天主怎么轮到是我，到后来一想就心情就平定下来了，说后来一反省，为什么不是我，为什么绝症都该当别人得啊，所以我也没有特权不得这个病啊，所以这样就立刻心情就安定下来。这个时候就问，祈祷的时候就问主啊，你愿意我做什么，就是刚才如同刚才所说的，就是天主愿意我能有亲身的经验，能够现身说法去鼓励得到同样病的人。是，所以在告别生命之旅的这个行程上，主教，当您看到哦，同样是在面对这个疾病，在对抗病魔的这一些患者，您给他们信心跟鼓励之后，他们的反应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跟我同样的信仰天主教的比较容易接受，也很容易能够从绝望里边走出来。但是呢，假设是没有信仰就比较难一点啊。有一个人听了我的演讲以后，他说，哎呀，生命原来是这么宝贵，原来他想要自杀的。后来我也安慰他，就是说你自杀你认为可以解决你自己的问题，但是你想到了没有，你要是自杀的话，对你的家人、你的父母、的另一半、你的子女带来多大的创伤，让他们一辈子没有办法弥平的一种创伤。我说你要想到他们，不要光想你自己，所以你要真正的有爱心就可以解决你的问题。现在正在收看这个节目的人还有许多许多，那么同样是在信仰里或者是还没有接受这个信仰的人，也有很多很多的民众跟朋友，他们或许现在正处于低潮，可能在2008的这一年，整个的金融海啸打乱太多人的人生计划了。我们看到了失业，一个失业可能代表一个家庭他未来的经济能力或许都受到很大的一个挫折。如果正遇到低潮的人生，现在我们可以做些什么，该怎么办？我想在人生里边免不了遭遇到一些困难，遭遇到一些低潮，甚至非常大的风浪。不过假设我们人有爱心的话，能够关怀别人，能够照顾别人，多为别人去着想。比方一个家庭辛辛苦苦存了多少年，现在倒闭了，什么也没有了，或者买的股票从前花了很多钱，现在好像不值什么钱。不过假设家人不要彼此埋怨，不要什么，就是能够